广州粉丝花20万在二手车平台淘下这台当年下地150万的奔驰 GLS， 答应了暑假带家里小朋友去汕头旅游。万万没想到，行驶在高速路上时，车子突然就趴窝了。二手车平台表示，空气减震坏了，不在质保范围。4S 店2条报价32600，车主当场就受不了。二手车本来就不值几个钱了，幸好大哥之前刷到过减震维修的视频，通过短视频搜索发现我们设备、环境、售后都有保障，直接找了过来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赞收藏起来，避免日后有需要找不到。一波操作给广州粉丝省下90%的换新费用。最后交车大哥给我塞了条中华，你们说我该不该收下？